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憨憨，没错，就是爱玩游戏的憨憨啊。这看到这游戏就知道了，最近这游戏挺红的啊，也不知道为什么可以那么红，所以我这几天也有去试了玩了几下。啊，我还是个新手，对，而且我也不知道这部影片可以拍什么，而且这个红就红在，它是甩的时候，你手机用力的甩下去。有时候啊，就是怎么说，你甩着甩着，你的手就散掉了之类的，对，换个，这里应该可以用，就是说，调去中间，不行第二大鱼。你就直接开始吧。我这条鱼很小，我还敢生气，还敢生气，还敢生气！看你现在要爆气！来，我看你是要爆气的人，差点断线呢，可恶！真的很快，鲶鱼哦，特大型，再来一次，用力！哦，这条应该很小哦，这条应该超小。哦，这是。再试甩一次，我直接把手机甩出去。我的手机，完了，对，我刚把手机甩出去。这条是多小啊！哇！这算远吗？我刚忘。这藏宝图是隐藏关卡哦。这条鱼很小，这条鱼可以，这条鱼可以。看它这条鱼感觉很屌。大家不要给我突然怒气值满了。怒气值满进来对吧？大口喝，真的有吐我这里消耗图也真的。然后再来一次。没想到我会掉到藏宝图。期待它是这只种吧。我快一点明白，我卡住了，看起来好惨。我的手要烂掉了，真的。这算远吗？别过来！是金色的吗？真的游戏真的好费手哦，费手机。最可怕，这应该很可怕吧？
给我乖点，要好好的上来。是吗？你好，我也好。你好，我也好，可以吧？谢。啊，说什么？你看，我都把它。管他的，这单是，我真的好酸哦，我手一点要断了。后面还会有机会遇到，我现在都还没掉过太大的。结束了。手的，妈的，我就直接开掉了，管他是不是。那直接拿回家。这是最大的。恐怖呢？那么快就上钩了，还完美距离，你看这鱼会不会有点太小了点？我都不屑掉了，懂吗？我都不屑给你爆气的。哦，没有，有些是金色的，来吧来吧，我站在床上跟你玩。哈！我腰闪到了，好像。过分了吧？这我刚才没有出力耶。看，这可以看到不一样。还可以用比较发小。我找到秘诀，要跳起来。哦，这是可以哦，这是可以哦。喂，刚才爆气，我现在也爆气。你好，我又来了。这大型什么概念？这大型居然比不赢小型的。管他的，我他妈换地点。地点什么意思？这里可以用狙击手了。这应该是在海岸吧？这只钓完就完狙了。哦，金鱼哦。然后在大海钓就比较好一点。
最后一集也是这样。哇！哦！来试试看能不能一次就中，完美。你看，我刚才看到它，它是红色的。啊，好恶心哦！它好恶心哦！长得跟豆鱼一样。我要体力！操你妈的！要是可以补充体力的，真的，去找看看哪里可以喝能量。哪里可以喝能量的？可以喝能量饮料。然后再去一个危险东江海域再去钓，然后就结束这个影片。可以钓4次，那我就把这4次都钓。看能不能出一只大的。这5次钓算远吗？它是一直在往内缩。鱼啊！哦吼！你不要跟我说这是一个王哦。这鱼好大！我咬钩呢。再往后拉，可以，你可以的，你可以。恢复体力傻小，我他妈都不能恢复体力了，怎么回事？好，那是不是要钓超久？是不是觉得拜拜了？可以有自己的时间 ，OK 吗？就是我怎么上这个？接着往前走啊！
今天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哦。喜欢我的影片可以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，拜拜。